下暂停，不去试试你怎么知道对不对，还没开始被咸鱼判了犯规，赌一局心动 battle， 哎呦哎呦哎呦。原来这就是恋爱的感觉，没行我就继续吻下去了。喂，你和嘉欣玩得怎么样啊？挺好的。那我不打扰你们甜蜜的二人世界了，拜拜拜拜。此女只应天上有。哎，你还记得昨天直升机上看到这片湖吗？我们等下去骑行吧。我看日程表。我们随心所欲一点不好吗？旅游啊，就应该停停走走，跟着感觉。此地有理。你不对，这么烦。谁也给我打听，子豪。喂。喂，赵总，救命啊！等一下，等一下。调方案来解决前景事件带来的负面影响。如果解决不了的话，就要把我们全部炒掉。我们团队没有你打主心骨，真的是有点焦头烂额。你先别着急，我帮你们想办法。赵总，还是你最好吗？这样吧，十分钟后你告诉大家，我们开个电话会。怎么了？公司的事儿，快往前骑。哦，快快快，赶时间。哦，坐稳了啊。啊。赵总，同学们快乐！嗨，好羡慕你啊！在那边要注意安全啊，小心点。好呢。大家放心。有我照顾赵总。你这公然撒狗粮，我真的是受不了啊。所以说咱们公司的单身狗们抓紧啊，不然就只能看着我们撒狗粮了。祝你们幸福。行了行了，快说正事儿，抓紧时间。赵总，你不在的这些日子里，公司被他弄得乌烟瘴气的。是啊，宋雪把公司搞得一团乱。怎么回事啊？他根本就不喜欢拉夫闹的这个项目，他恨不得早点完蛋。赵总，你到底什么时候回来？我们真的很需要你。这样，我们先商量出一个合适的方案给他，然后再想办法。好，好。好了，子豪，你先说说吧。